的评测呢？我说第一声、第二声，那都是平声啊，一个是阴平，一个是阳平，都属于平声。上声、去声、入声，就都是仄声。上是第三声，去是第四声。至于入声，我们普通话没有，是广东话里边南方的方言里边有。入声有一个极大的特色，就是它每个字的有一个坡特科的收尾。比如说我姓叶，你现在就念叶，叶叶叶叶，这就变成第四声了。但是事实上我这个叶字是个入声字，所以广东人拼姓叶的人，他是叶，是 YIP，它有一个 PTK 的收尾，我们普通话里没有。但是在诗词里边说起来，因为古人的所谓平仄的音调，它有那个 PTK 的收尾，那个是仄声的字，上去入都是仄声。我们如果都把它念成平声了，比如说我们中秋节，我们节第二声变成阳平声，但是节有一个 T 字，节它是一个短促的入声字。古人是有这种分辨的，所以我们在读古典诗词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把应该读作入声的字，你虽然不能够用普通话正确的读出来，你要把它尽量读成仄声。比如说中秋节的节，我们刚才念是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每逢佳节倍思亲，我念它节，我不是正确的广东话，但是你一定要这样念。因为诗歌除了传达情意以外，诗歌的美感除了它的语言文字的 meaning 意思，除去这个 meaning 以外，它的那个 sound， 它的那个声音是诗歌的第二个生命。诗歌的美感是伴随着声音传达它的情意的，你把那个声音丢掉了就不对了。我只是因为刚才讲到独在异乡为异客，我每逢佳节是倍思亲，我现在不是吟唱，我只是读诵中国的诗歌，要把它原来的声音的美还给他，不是在舞台上像话剧的表演啊，不是这样，只是他本身声音应该有的美就传给他。我们语言文字的特色，独体单音有四声的分别，而四声的声调是诗词的主要的美感的生命，这一点是必须认识的，否则你就把它的生命杀死了一半，是对不起古人，对不起我们诗词的美感的。那么除此以外，我们又说了，情动于中而行于言，是你内心有一种感动。我们最原始的《诗经》把我们的诗歌引起人感动的办法，你心里有了一种感动啊，怎么样在诗歌里边传述你这种感动呢？最原始的《诗经》给了我们三种表述引起你的感发的续写的方式，就是赋、比、兴。这个字我念它兴，这个字是一个破音字。破音字就是说它同时可以有很多种读音的。这我要告诉同学，这是我们中国语言文字的第三个另外的一个特色，就是我们有破音字。什么叫破音字？一个字有多种声音，
不同的意思就有不同的声音。我们说数数，你写下两个字是一样的，动词的时候念数，名词的时候念数，有 counting the number， the counting 是数， the number 是这个数，所以数数啊，那么动词一个读音，名词一个读音，但是这个数字还可以有另外的解释，它可以当屡次的讲，说硕，硕就是多次，硕问之，我多次的问他。所以中国的语言文字有破音字，当它的词性不同的时候，名词变动词啊，变形容词，变副词，变化，它的读音就不同了。我们说屡见不鲜，一定不是屡见不鲜，新鲜的啊 ，fresh 那是鲜，鲜是 few 是少的意思，它意思不同，声音就不同啊。所以这个是我们语言文字的另外。